这个故障呀，绝对的经典，因为奔驰所有的微型发动机都会犯的一个毛病。好，先看故障现象，来，先看凉车着车现象。好，着车。好嘞。好，凉车着车了，一切正常，没有延时，没有异响。在车里面呢，发动机故障灯是亮的，而且呢还报一个故障码，看。从故障码里面可以看到，和发动机故障灯亮的就有一个无级凸轮轴调整机构左侧的进气凸轮轴调节错误。这个故障码啊，同行一看就知道是正时链轮的故障。待会儿呢再给你们看一组故障码，如果你们也能猜准是什么问题啊，那说明你们的经验啊确实是那个。这个车我们给客户的方案呢，就是更换一个链轮。链轮呢，咱们选用的是奔驰洋牌的，这个链轮是终身质保的品牌，就这个，提供终身质保。品质也是相当可以的，这个品牌我用了2年多了嘛，目前没有返工的情况。有需要的同行呢可以找我，这个品牌呢几乎涵盖奔驰所有的车型。在咱家购买链轮呢，不光有终身质保的售后，而且呢还提供免费的技术安装指导。就比如说这台奔驰272的发动机更换进气链轮，我们只需要半天不到的时间，什么都不用拆，只需要拆一个正时前盖，这个问题就能搞定。好，现在技术要点就来了，也是考验你们修奔驰维修经验的一个考验。那这个呢，同样是奔驰272的发动机，故障码呢同样是报的凸轮轴调节错误。这个车呢是报左侧的和右侧2个排气凸轮轴同时调节错误。像这种情况是什么问题呢？还记得我之前大修的那台奔驰276的发动机吧？故障码一模一样，都是同时报2个排气凸轮轴调节错误。看过我早期视频的肯定就知道了，奔驰276那台车呢，主要的故障原因呢是在于奔驰276的一个设计缺陷，是一个机油的一个吸油网。说白了就是机油压力导致的出现的故障现象。就刚才咱们手机里看的这个故障，这个272同时报2个排气凸轮轴调节错误。像这个的最终维修方案呢，也是更换了一个机油吸油网。这个机油吸油网呢是老化开裂了，导致的机油吸入空气，同时导致的这个2个链轮同时报故障。怎么样？你们猜对了吗？